很多狗狗一看到我们人，或者说我们人走到它笼子面前，或者说看到我们人准备给它去喂饭的时候，它就在笼子里面疯狂的转圈乱窜，或者说在笼子里面乱叫。这个问题怎么去解决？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总共就2步，非常简单。首先，我们准备好它平时喜欢吃的零食，或者节育狗粮也是可以的。就是在它这种乱蹦瞎蹦的时候，不要去搭理它，我们人站在它面前看着它就可以了。其他任何动作都不需要有，我们就等着就可以了。等到它像这样安静的坐下来，刚开始能坐个1秒钟、2秒钟，好，马上去奖励它。记着，一定要从侧面或者前面去奖励它，不能从上面去奖励它。等着，好，乖，抓住它坐下去的一瞬间，起来了，不要去奖励它，对，让它一直保持安静坐着的这种状态，然后再去奖励它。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它为什么会在笼子里面上蹿下跳，或者说在笼子里面乱叫，这个主要是因为它在训练我们，在要求我们，比如说，看我们人过来，或者说，给它准备喂饭的时候，它在通过这种方式来要求我们赶紧放它出来玩，赶紧给它喂饭。它通过乱蹦或者说叫的这种方式，达到过几次它想要的目的之后，那后面它就知道了能通过这样的方式达到它的要求，达到它的目的。第一步，我们人站在它笼子面前，它没有什么反应了。那接下来就是第2步，模拟我们人正常的去准备放它，或者说给它喂饭的这种场景。比如说我现在要回过去，它在笼子里面一直转，我就站在这里不动。好，等它坐下来，好，好，过来坐下，过来奖励它一下。好，完了之后我们人继续走开。离远一点，它只要不动，好，好，好，乖，好。在我们人往回走的这个过程当中，等一下，就我们人往回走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比如说我刚才从这里往回走到这里，它又开始在笼子里面转，或者说在笼子里面叫的时候，就停在原地，不要动了，继续等着。它现在站在这里，我就等着。好，等它坐下来了，过来奖励。好，坐。难吗？其实一点都不难，只需要2步。而且我们人要做的是，一个是等着，一个是在它安静的时候过去给它喂吃的就可以了。其他任何的多余的动作都不需要有。每天按照我教的这2步去做，每次到它笼子面前，或者说去给它喂饭的时候，都按照我教的去训一训，坚持10天，10天过后，你再来告诉我你家狗的状态是什么样的，它会不会看到人就在笼子里面瞎蹦，或者说乱叫。